哇哦，今天早上的日出很不错，很漂亮。我决定去赶个早集，去市场看一下有什么好东西卖。走路过去吧，慢慢走。今天不骑车，因为我好久没试过这么早出门了。哦，小鸟好漂亮。现在6点钟左右，可能还没到6点呢，没有带手机。现在云很好看。刚刚看见电线上爬这个松鼠，没赶得及过来。哎哎哎，这里有一个鸟。人还没有出来的时候，这些动物起来了。哎呀，起飞了。走走看，没看到松鼠。哎呀，没有拍到。刚有一个松鼠在电线上爬，很爽。好多小鸟。温迪问我这种是不是椰子，我也不知道。我感觉椰子都是在海边的，也没有人捡啊，这椰子没有人摘。看，还有一个掉到电线上面干了。给的一些让这鸟听一下他们没听过的声音，让他看是感觉一下来的新朋友会不会有什么反应。旁边这个院子很大，住这么久还没有机会去。当然你不认识人家，不能进人家院子。再看，哦呦，有2个一起飞过来的鸟。这是日出的方向，很漂亮的云。走吧。早上最活跃的就是鸟了，小鸟了。这只猫。哦，这猫的动作好好玩。这只猫很熟悉的，天天路过都看到它。这是谁放了个饼干在这里吗？
哎，在乡下呢，如果你起得来，早上呢还是挺爽的，这些鸟叫啊，这些声音是很舒服的。这是鸡打鸣。早起的鸟儿有虫吃。早上最活跃的就是这些鸟了。往这边去是市场，这边还是挺漂亮的。先走几步。电线上2个鸟，哎，飞了一个，还有一个不怕，一点都不怕。大家觉得这里鸟的数量多还是人的数量多？这有2只在跳舞。鸟的数量多还是人的数量多呢？谁才是真正的主人呢？这里，飞走了一个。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这是个村里的一个加油站，上面这棵杜鹃，几个月前我来的时候就已经开了，现在还有很多花呢。杜鹃真的是这花期是很长的。闻到了食物的香味。Wendy 说要喝粥，我说卖粥那家还没开耶。在这里吗？这里有一家吗？这么早就炒肉。炒一个粉吧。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OK， 然后就是炒肉末，鸡肉。对 ，OK， yeah， how much？ 那น้อย20 บาทค่ะ20 ，OK。ข้าวไหนไม่ฟังยังก่อนนี่ก็ของข้าวไหน20ขอบคุณครับ那就卖粥的还没开，炸鸡翅好早啊！阿姨有啲煩我，好多未開檔啊！咁早啊？食幾嚿啊？我今日想食啊！ข้าวไหนข้าวไหน OK。5 บาท5 บาท5 บาทเอากี่อัน2 อัน2แบบไหน10 มัน
ขอบคุณครับ今天跟他们跟一下传统，吃一下烤肉，早上。椰子也有，这个看起来挺特别的。哦，这个花纹做的很好看，很好看。有炒粉，它这里早上就是装，就是所有的东西很多都是装到袋子里的，不只是早上啊，在卖东西就这样，很特别的。一开始还不习惯呢，习惯了就接受了。哇，这个长，25块一个盒饭，有煎蛋，还有一些可能是肉末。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祖母绿啊，价值连城啊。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这些水果没卖完都不拿回去。是鱼头在这里喂苍蝇，所以很奇特。他们这个买点青菜就可以了。还没有开好档。今天我也找了一次了。我跟你说嘛，还要买什么？我是忘记了。他说买玉米。这是瓜，也得提早很多的，把这东西一袋子一袋子的装好。很多档还没有开的。两个小朋友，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不着急，那就芥菜吧，不等了。这芥菜不是很新鲜，也可以找到新鲜一点。ผู้ช่วยกับเราล่ะยังไม่มาค่ะเอาหน่อยนะจ๊ะเดี๋ยวเอาเลยนะข้าวอ่ะก่อนทำเสร็จก็20 บาท20 บาทเอา求其執下就唔稱啊。ขอบคุณครับ两个小朋友在后面帮忙。ขอบคุณครับ20泰铢。其实看过很多了，这个买过一次回去没有做。我留下啲講。今天哥也找了一次，平常这些地方有开档的，这些地方有时候开，有时候不开，早市是不一定的，晚市就到处都开。但是这家呢，真的很久没有 ，Good morning， 很久没有试过这么早来，这么充足的货量了。哎呀。
但是这几个字我还没认出来，不知道哪一个是香芋。有时候就看有没有一些线露出来，有时候就看运气。这个就肯定不是香芋，这几个就不知道了。买2个吧，看一下中不中吧。好，那我自己动手吧。这2个香芋的馅还挺好吃的，它这里。เท่าไหร่34呢啲咪叫做34咯，係咪34？客家話同埋40ครับ好，客家話同埋白話混合，有啲好似白話嘅發音。ขอบคุณครับครับขอบคุณครับ有啲係客家話嘅發音。好了，拿到回府。市场逛一圈回来，这个天空就变成这个样子了。所以不是说看不到早霞，是起得不够早啊。现在6点半左右吧，就没有了。它只有5点多才好看，好吧？大家有美好顺利的一天，谢谢。